高雄市民隆区上个65岁嘅老年人口，渐渐嘅就有103人。到总人口当中，四股就占了一股。人口老化问题当厉害。高雄市社会局为了提供本老人家休闲，还有成人嘅游戏嘅空间，也包括到民隆老年文康发展中心，就成立了全市第15嘅生态中心，也到服务点。也地图出台有成人的游戏的专区，还有本老人家来发通的多功能空间，希望台人设置做来投亚片，透过课程安排，向所谓的时代强化为神奇。高雄市第15个时代中心在民隆成立的，小朋友在幼儿资源中心，不但做得来看书，还做得较多无穷样的游乐器材，人多六岁空间分期使用。公家庄请安心，他在这边是一种安全状态，而且有很多游戏在外面，我们家里可能没有买到，但是在这里可以玩到很多种不一样的。一块在沙棘庄边高山就停下来的高雄市社会局讲，为了面对高龄化同少子化挑战，市推中心会提供亲子发通同拜访关心一条服务。希望提起天古老人家同照顾新人的一条服务，做得朋友需求的家庭一百人满足。我听当改了改好了，改上山三了啊！俺有本老人家好了，俺爱老人家莫讲啊，莫来好去哈，嘿，俺都来发通啊嘞。最主要是要使我们的长辈啊，能够从家里走出来，不要在家里啊，不出门啊，走出门以后，然后就可以晒晒太阳啊，跟那左右邻居打打招呼，来这边参加课程，那中午在这边用餐啊，那这样啊，这个啊畸形的啊长照啊巷弄长照站啊，以及啊社区啊照顾关怀据点啊，就可以把它活化起来。社会局讲，原本老人文康中心在张国以后已经有天台业，本庄批出业金房片，营业的时间是每礼拜一到拜六。阿公阿婆今早在带孙的乡下去，同时在乡下在农村嘛看得到。下个新闻整份，只公布土。